真的很热。好，那我们就继续还给主持人，也谢谢我的鼓手达海，还有我们的伴奏音乐总监杰任。好，那我们很谢谢那个拉瓦，还有那个胖等等，杰任，还有这个达海，他们都是我们，就是，各有各的那个啦，优秀的身份，地位不知道啊。那再来呢，最后一组是那个，就这一次真的是除了万中选一外，他们也是本周六的表演者。那我不知道本周六有没有人会来条花村看，真的是我们，应该开春以来最推荐的一场表演，有没有这么夸张？开春以来五年了。那这一场呢，就是那个 Hush 跟 Gafdu， 不知道有没有人听过 Hush？ Hush 那个台北的 Hush， 他唱歌很那个忧郁天文系男孩，对不对？然后礼拜六呢，他们会那个对上我们台东的 Gafdu 乐团，Hush VS 然后 Gafdu。我们相信我们台东那个阿美族绝对可以让那个原本哈许的女粉丝听完了这场演唱会以后就通通转向，跑过来支持我们台东的那个优秀强壮的青年。好，我们掌声欢迎 Gafdu。